早安，我现在在奎尔公园，你们没办法想象我刚刚经历了多少的奔跑跟运动。想要去奎尔公园吗？你除了要先订票，你还要爬一个好汉坡。他为什么这一段也不做手扶梯呢？你这样无障碍的意义在哪里呢？真是，我的妈呀！我都已经迟到了，还要这样对待我。所以我就把时间抓太紧，然后又搭错地铁，结果我就疯狂的在爬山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如果你们有要来这个公园的话，时间一定要抓好，起码要提早个20分钟以上。不过我进来之后发现，虽然我的票买的是10点，然后他有说只能够迟到30分钟，不然之后不能进来。但我路上就遇到了一些中国女生，她们是买9点的票，然后刚刚我坐在路口观察了一下，她们还是进来了。所以如果你迟到的话，应该还是会通融啊，还是会放行。虽然说可能是因为他们前面有非常大一票的韩国游客，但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就跟着进来。反正迟到的话还是可以来碰碰运气，不用太紧张，因为它的路口真的不好找。它一共4个路口，我刚刚遇到的第一个路口就是关闭的，所以就很不幸的从外围走一大圈，因为它的整个园区又非常的大。那现在就带你们去参观奎尔公园吧。进入园区的这个位置是出口，然后这边是卖商品的大楼。你可以走到2楼去参观，就可以遥览整个大厅出入口的一个位置。里面贩售的商品都是跟高地有关的一些纪念品。建筑本身呢也蛮有特色，那这个很多的柱体的区域还有楼梯，就是当初他们社区的大厅，当初的设计是可以开放让车子通行的，而这只圆绒呢，就是整个奎尔公园的吉祥物啊，上面有布满彩色的马赛克，长得超可爱的。后面的椅子是当初设计成车道，所以它有一个区域是让人可以有一个闪躲的空间。那它这边有一个喷泉，它是一个豹的头，一样会使用一个马赛克的手法去做拼贴跟装饰。奎尔公园它也是奎尔先生赞助高地的一项大品项的建筑园区。大家都说奎尔先生是高地的知音，但是我觉得他们两个感觉很有激情就是感觉奎尔先生虽然很有钱，但是就是无条件付出，然后让高地去完成他的各种建筑梦想。因为像这一块山坡在这边俗称是叫刀削山。一般这边是没有什么在发展的，但是呢，奎尔先生为了让高地完成这边的住宅计划园区，就是整座买下来，并且完全资助这边去做一个建筑的改造。最后的结果却是没有人愿意住在这个区域，因为它的交通上面非常的不方便。然后又在山坡上面，资源也不好运送，所以变成他后来变成奎尔先生自己的一个民宿度假村吧。好像有为此他们有过一次争吵，但是人家都说真爱无敌，所以他后来还是继续的赞助高地去做了其他的建筑的一个建筑设计。而且这一个奎尔公园呢，如今已经被列为了世界遗产。它这一座奎尔公园目前已经捐献给巴塞隆纳政府了，
就变成一个观光景点。不过我刚刚看它中间那一区还有一个小学校，还有地图上有标示说请不要往里面照相，所以如果有来的话，可能要注意一下。高地最喜欢用的一种建筑材料的负面手法，就是像这种碎的瓷瓦片。它在太阳下非常漂亮，就是会有反射的反光，而且可以有点不规则马赛克的一个效果。而且它通常都是使用一些废料去做这样子的建筑覆面，非常的环保。从那个时候就有这种意识，我觉得超厉害的，让我非常期待去看最后一天的圣家堂。园区里面有一家小小的咖啡厅，有还蛮多面包类的食物可以挑选的，所以如果肚子饿的话，还是可以停下脚步来这边休息，吃点小东西。不过这边服务员的态度就不要太要求了。我点的是现榨的柠檬汁，跟这边最有名的伊比利火腿夹在面包里面，它真的很香，油脂的味道很重，可是超咸，真的是会飞的老鼠，就是餐厅钻来钻去。参观完彩色龙园之后，往右转，沿着一个上坡，经过小学之后，就会来到了这个俗称洗衣服长廊的一个空间。那会有这个名字，是因为它柱体的其中一根雕像，它被雕琢成类似女性的一个形象，所以当地人就是俗称它为洗衣服，所以有了这样的一个名称。那在这个区域，你就可以很明显感受到高地对大自然的那一种敬重，整体都是一种非常未经雕磨、很淳朴的一个氛围，它去做成了一个室内室外半遮罩的一个空间设计。来这个奎尔公园呢，不要穿太多。现在是12月，然后市区的温度还蛮凉的，大概11度、13左右。但是奎尔公园白天天气好的话超热，而且它就是一个山头，所以你会不停的在爬坡，所以就是要穿好走的鞋子，然后可以穿那种运动登山的衣服，然后甚至是戴个帽子更好，就当做来爬山运动嘛。在上方圆形广场拥有着举世闻名的彩色马赛克长椅的下面，它所支撑的就是这个叫做摆柱厅的地方。但是虽然号称100根柱子，可是事实上只有86根，而他们每个天花板上面某些区域都有做出这样子的彩色马赛克造型，它是有关于宗教、神话、星座的一些故事。不过不知道是因为未完工还是资金不足，所以就只有刚才看到的那一个区块的5个圆柱体里面是具有这样子的一个装饰性的。那当初高地是设计用来这个区域专门用来当做一个市场的规划。逛完
完奎尔公园了，现在是接近快1点的时间，然后越晚真的游客越来越多，所以建议大家最好一大早它8点半开门的时候来，可以在一个很陡峭的山坡上有这样子的一个建筑设计，我觉得真的是不愧它列入了世界遗产。好啦，那我要继续走下午的行程了，期待我的西班牙下